各位朋友好了，年关将近吼，迄个鸡哥摕一个较特殊的吼，前2工有铺的吼，敢若春节的吼，想啊遐无爱绑吼，这礼记的跟料的吼，小南乌木吼，念珠10米的吼，这礼记10米的吼，2罐吼，1罐3万，有需要再来啦吼，这特殊品，啊，你有修行或者神界的朋友有需要再来哈，还是你个人的运气你觉得不怎么好的，想要借由他的，这12米的哈，12米的6000哦，剩2罐，高雄的朋友摕1罐哈，10米的5000，还有3罐，要放的啦，唔放的伫遐啦，20米的搁剩2罐要放，唔放的我收起来，这2万哈。来，再讲一遍哈，自己看哈，20米的，礼记的，上一次拿2串15000，没人懂，没关系，好了，我们等有缘人，这2万1串，无可能过来啊，愈来愈少啊，这根哦，10米的5000，1罐，12米的6000，1罐。108念珠，规组拢礼记，含佛陀3通，这种礼记拢共料就对啦。来，这1罐3万，2罐尔哈。该留的纸佫拢有留起来哈，这拢要甲伊的主人结的随性啦哈，时机无偌好，有需要再来。真的有帮助到你的，你再考虑啦如果是要看漂亮的，不用要收藏的也可以考虑，要当传家宝的也可以考虑。这真正也是做传家宝，这不简单，真的很难了。我这5年来，我也拿没几块料那一天才拿到大料，很爽。所以我今天才提出来绑，这无啥爱绑，因为我还有很多原物料，我可以用其他的原物料。这礼记的没有这么简单，自己考虑了好不好？就这些了，这不多说了，好不好？就不多说了啦，欣赏就好了真正来行的再来，千年之约，今生相遇你几个像你个有缘的再来，好不好？真的越看越美丽的。那有需要，你就知影我的弱点了。那叫妹妹来讲，可能较好讲啊。那叫恁某来讲，这死货啊，无啥好讲啊。好啦，莫开玩笑啦，又过3分外，要4分啦。好啦，就这样子了，好不好？